合抱之木生于毫末，这是中国的一句古话，指的是粗大的树木都是由小树苗长成的。这句话用来形容秃山也许更加贴切。时至十一月，秃山球果成熟，大约30粒种子掩藏在球果里。一粒种子只有6毫米长，比一粒瓜子还小，而且它的重量很轻，100粒的重量仅有0.15克，用轻如鸿毛来比喻最为恰当。然而，就是这样小的种子，居然能长成20多层楼高的大树。最高可以长到90米，是亚洲最高的树种。秃山，中国特有树种，国家一级保护植物。作为第三纪古热带植物区孑遗植物，秃山曾广泛分布于欧洲和亚洲东部。由于第四纪冰期影响，现在仅存于中国云南、湖北、湖南、四川、贵州、台湾及缅甸北部局部地区。这是一棵秃山幼苗，虽然看起来跟小草一样瘦弱，但它却有着不可低估的力量。秃山生长极为缓慢，在它漫长的生命里，有着与众不同的生长方式。10岁以前的秃山幼树，相当于人的童年，生长缓慢。当到10岁以后，开始疯长，每年可以长2米，只有长到40米高，它才开始生发树枝。60岁的时候，秃山才迎来自己的青春期，开始结出种子，繁育后代。到了100岁，它的树叶变得短小，形状像鱼鳞。而100岁以前，秃山树叶形状像针一样。秃山是世界稀有的珍贵树种，也是古老的孑遗物种，被称为植物活化石。1984年。被中国列为首批8个1级濒危珍稀物种之一。1992年，国家邮政局发行特种邮票“山树”，由秃山、和水杉、银杉、百杉、祖冷杉等珍稀树种组成。在高黎贡山，生长着全球最大的秃山林，它们树干挺直，高耸入云，四季常青。它们是森林里的长者，在地球上生存了不少于6500万年，见证着高黎贡山植物的成长。它们又像是森林里居住在高处的王者，俯视着他的子民，守望着高黎贡山辽阔的疆域。